OK， 那么今天这期视频的话，就是一个久违的教程类视频了。最近文文家突然间出现了一款160合一的屏幕记忆体，不少人入手之后发现使用的是内存卡，我这里自己开了个槽，以至于网上就出现了不少通过改内存卡，从而实现改图片，甚至改视频。所以今天这期视频就是用最通俗易懂的方法，教会大家怎么只用手机还有读卡器就能自己修改视频还有音效。这期视频是依据文文记忆体是否自带视频而分为2个部分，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跳转啊。首先第一部分就是教大家怎么用音频而改造成一个视频啊。首先先给大家展示成品效果，我这个的话就用原来的 Files 改成了 DD 啊。至于为什么用 Files 来改 DD， 主要的原因就是 Files 原来就带了很多台词，然后我就可以用自己的 DD 台词来替换掉原本的巧叶台词。役の泉正幸です。仕方ないさ。彼らから見れば俺たちも敵と変わらないんだろう。どういうことかな。今はね、俺たちが生きていくには難しい時代かもしれない。でも必ず来るさ。オルフェノクと人間が共に生きていける時代が。はい、どう。这就大概给大家展示几句吧。我这一个总共改视频的部分有 BGM 改成 MV， 然后就是变声待机还有变声音效都是改成了视频啊。OK， 那么现在我就教大家怎么用一成不变的图片给它改成视频啊。首先在插入读卡器之后，咱们先找到音效文件夹，然后找到自己所需要改的音效，这个就需要自己一个一个听了。我这里就以龙骑的 OP 为例，找到之后把它移动到文件夹外面，先找个地方存起来，以便后续复制它的名字啊。之后咱们打开剪辑视频的软件，把画面调成1:1正方形。改完之后整体的画面就是一个正方形的形状了，然后整体的画面比例也比较正常一点。其实不把画面调成正方形也是可以的，只不过在导入记忆体之后，画面会被压缩成一个细条。导出之后咱们找到一个格式软件，按照我的步骤先给它选择成 MP4， 分辨率调成1280×720。至于为什么调成这一个，因为目前根据我的实践得出，最稳定的基本上就是1280×720。导出之后就是一个长方形的比例，对比原视频可以看得出来画面是被压缩过的，这个情况完全属于正常现象，因为在导入记忆体之后画面会重新被压成正方形。这时候咱们找到原来的龙骑 OP 的命名，给它复制一下，然后再把刚刚改完的长方形视频重命名成刚刚复制的那一段文字，并且后缀改成 MP3。 OK， 那么现在我们就把刚刚改完的内存卡给它插回到这里面去了，咱们开机试一下。可以看到咱们虽然把视频给它调成了长方形，但是在导入记忆体之后依旧是一个正方形的画面。可以看到这里被打断之后，视频就一直被定格在了被打断的那一帧，无论如何都是不会解除这个状态的，包括变声啊。无论如何都是不会解除这个状态的。那么怎么解决呢？至于为什么我这个 DD 被打断之后，画面会回到一个开机的状态，至于这个情况其实很好解决啊，只要在 OP 后面那一句台词衔接上这一个视频就可以了。意思就是说这一个台词也是有视频的，只不过这个视频跟开机画面一样的，这个开机画面要一直持续到这个台词的结束。OK， 那么顺带一提，在改完视频之后，只要视频播放完或者没播放完的情况咱们刚刚讲了，播放完之后它是会定格在视频的最后一帧的，给大家展示一下。
像我这个待机音只收录了10几秒，只要我不触发变声，不触发另外一段视频，那么就一直定格在这个画面。可以看到我这里是完全没有松开这里的。那么我只要长按进入变声状态，那么它就会重新播一个视频。基于这个情况的话，那么视频的最后几秒就需要我们深思熟虑一下了，尽量选择静态的作为结尾。那么第一种方法咱们就讲解完成，咱们来讲第二种方法，也就是用视频改视频。所谓的视频改视频其实就是指这几个啊。这几个的话是原本的内存卡没有改过的内存卡里面就自带了几段视频，是放到了内存卡里面的 video 文件夹里面。这几个视频跟我们平常见到的视频格式是不太一样的，叫做 MJPEG。OK， 那么咱们现在就来讲解一下原本自带视频的这几个模式要怎么改。首先找到剪辑好的视频啊，这一次的话就不用额外再用格式工厂给它拉成长方形了。我这里的话就用弟弟的那个待机音视频给大家做个演示。拿到格式为 MP4 的视频之后，就可以直接把后缀改成 MJPEG 了。至于文件的名称，就可以命名成所需要替换的视频。改完之后把文件移动到 video 文件夹里面就可以了，记得把被替换的文件删掉。OK， 那么咱们现在改完第3个视频了，给大家看一下效果。第3个应该是这一个。这里就不给大家继续播下去了。那么通过这一次改动，咱们也能看出来它这个模式的原理啊。它这个跟上一个方法改了就不太一样了。它这个播完之后，并不是直接定格在最后一帧，而是重新利用一个新的图片去顶替掉原来已经播完的视频，并且在掰开之后还会有存在1-2秒的黑屏情况。它的这个模式音效跟视频是完全分开来的，无论原来的视频有没有音效，在改完 MJPEG 格式之后，都会处于一个静音的状态，就跟动图一样。GIF 一样，在导入之后它就跟 GIF 一样完全不发声，音效是通过音效文件夹里面的文件来发生的。这个视频改视频可以说是最方便的一个方法，但是效果也是最差的，因为这种格式就类似于 GIF 一样是没有声音的，再加上它的这个玩法原来它的延迟就比较大，在变声之后还有前几秒的黑屏。所以说想要把音效还有画面对准还是比较有难度的，包括文文自己也是没有把音效还有画面做的完全整齐啊。OK， 那么以上就是这一期视频的所有内容了。大家如果有新的方法，或者说是大家实践出有问题，那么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我会一一解答。那么本期视频做这里啊，记得一直3连哦，这样呢。